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德玛。好的，我们今天接着来搞咱们的欢乐斗僵尸啊。这什么东西啊？看一下，农夫的补给，每日礼包啊，每日礼包要氪金的是吧？那活动还有什么东西啊？还有一个活动，后面还有活动，每周礼包，全他喵的要氪金。哎，算了啊，我不跟。氪金什么的跟我没有关系啊，我已经氪了一个金了啊，氪了一个手冲礼包6块钱啊。是谁要加我好友啊？申请。奥冬瓜，他怎么就来了个奥冬瓜呢？我的天，莫名其妙了。排行榜啊，这个我不看了啊，我这不上榜了，什么东西？上榜怎么的跟我没什么关系了，我感觉。好，昨天没有玩啊，今天又玩一波啊。这个游戏就是你不断要点向日葵，但向日葵这个阳光很少啊，没什么用，你知道吧？确实没什么用，向日葵阳光点了1点1都没有。啊，现在我们阳光这么多，但是我们现在要干嘛呢？我们要把我们的英雄，我这个队长是50级了，我紫色英雄是吧？我升级。我升级经验不够，搞毛线？啊，你这个是10连升呗？我们把这个冬瓜给升级，冬瓜。哎，你冬瓜，你怎么升冬瓜也不够啦？怎么可能呢？哎，我不是有阳光吗？怎么个情况？哦，他要英雄经验升级啊！原来如此啊！冬瓜装备也没有，那我就直接我们走起来呗，无所谓了吧？我觉得我们直接就去干呗，好吧？那我看一下，我们今天就干下面那一关啊。今天我们干的关卡应该是这个警察局没干过的是吧？那我再干得过了吧？哦，我再打一次就可以了，我不用重新打，是不是这意思？你看看我这个蘑菇，我的哎，怎么还打不过呢？还打过了 ，OK， 打过了，吓得我。哦，那是装备吗？我来教你穿戴和洗练吧。点击我们的英雄，然后呢，点击我们的蘑菇队长，点击这个穿戴水枪装备啊。提升，然后呢，我们这边是有一个身份提升，这样子身份倍增啊，3分钟后获得双发的荷兰豆啊，每天可以领取一个钻石，还是不错的呀。不知道这个游戏福利是怎么样的啊？98，哦，这是月卡啊，这个月卡这不看了啊。那警察局这边有了，我们净化它呗，是吧？净化之后，我们就把这个英雄0.3倍给它放出去，然后咱们给它升级。现在我就肯定升这个警察局了，警察局升级最爽了呀。请先通关小教堂杠2，呵呵的，你这还通关哦？后面的关卡竟然是后面的大关还分小关呢？你这游戏有点搞人了吧？我觉得，哇，坑爹！后面的大关竟然分小关，你至于这样子吗，老弟？你这还分波数，每一小关还有波数，我的天！损耗极小，我们现在战力已经到29000战了啊！啊，有的人说，哎，奥特曼安卓有，你们自己下，我就不知道了。反正我看99里面是没有的，还没有上线啊。但是我现在苹果我就玩了嘛，我本来原先是想着用苹果平板玩的话，这个屏幕会宽一点，但是后来发现啊，不行，它没有适配啊，它没有适配 iPad， 所以宽度还是这么一点点，坑的要死啊，没办法。我的2万战力了，你这1423战力的垃圾了，简直是吧？分分钟打死你，就算来 BOSS 你也是个弟弟，嘿，看到没有？干掉了吧？胜利英雄经验哦，你要打这个才能获得英雄经验值。我的天，原来如此啊！这个游戏好像是没有加速这一说的啊，就是说它的速度就是控制的啊。对，这个速度是一成不变的。然后后面这一排植物是送给你的，就是保底植物。应该我们就是说，你只要后面的保底植物不死的话，把僵尸清除掉就等于说过关。你要保底植物死了的话，你就等于失败了啊。就之前我明明我的植物没有死，但是我失败了啊，可能就是这个原因，是吧？没关系啊，我们把这个小教堂杠2打过去啊。因为前面的警察局你升级阳光、升级建筑的话，它是需要小教堂杠2这一关通关的，所以我们就把它打过去。你这边小教堂2的战力也就只有个1720战力仅此而已啊，小意思。我们的蘑菇战力很强了，英雄经验是吧？杠3我就先不打了，好吧？我把这个警察局我们给它升级啊！我知道了，它就是升这个呗，你这个要升 ，OK， 我明白了，你就可以都升满了，你这我现在全够了，我升满没有问题了，好吧？就是你要通关来解锁，你不通关解锁的话，你就只能升到上线了，看到没有？我这已经上线了，我的全部上线了，我天呐！仓库里面有个水枪，排行榜不用看，那我们这边项目任务可以做了啊，英雄经验1点，阳光，快餐升级，小别墅，哎，等一会儿，这是我的温室，温室还没有那个，这个可以升级是吧？这什么？太阳花笑脸，阐述加成，
市场购买太阳花600，买个太阳花看看，这个可以升级了吗？哦哟，哦，它升级是可以升级总产数啊。哦，你是升太阳花的产数啊？哇，这个原先是10点，现在点一下2000点，你逗我了，老弟。原先10点点一次，你现在告诉我2000点点一次，坑爹的！那我还氪什么金呢？那我就不氪金了呀！那臭不要脸，那瞎搞啊！完全就他喵的在瞎搞，我没有办法，这个瞎搞搞的不要不要的。来，教堂再打一关 ，Let's go！ 我们现在战力没有提升，因为我的这个英雄，我没有那个，我没有升级英雄。我们通关是要拿到那个英雄经验，然后你通过英雄经验来把你这些植物的等级给提升起来，升等级才能提升自己的战力，是吧？应该这样的。没事啊，我们现在把阳光存起来，后面的建筑应该升级很费钱啊。对，越到后面你建筑升级越费钱，所以别看我们现在阳光挺多的，但说实话到了后面的关卡可能就有点不够了啊。所以我们这边就稍微的稳一点啊，稳一稳再说，不要着急啊。警告 ，BOSS 来袭！来 ，BOSS 来吧 ，BOSS， 小 BOSS 你就只管来啊，小 BOSS 啊，打了你们这些 BOSS 什么都不认识，你看 BOSS 都靠近不了我，我感觉我的经验值这个还是不够啊。来，我们看一下我们那个角色可以领了吧？好，领取双发火蓝豆啊，这样我们有3个植物了，是吧？阳光产量啊，3个植物，这个僵尸能点它吗？好像点不了它，这个僵尸不能点。远征没有开，英雄这边我们也没有点。任务这边总资质啊，这是成就日常。我们看日常还有什么任务啊？日常有这个排行榜膜拜一次，啊，膜拜就膜拜呗，膜拜可以得钻石啊，这么爽了吗？然后温室培养，温室培养我们要开放啊，老铁。装备洗练啊，可以洗练装备吗？看一下，普通洗练。哇，你这要洗装备了这个东西，好吧，洗一次要5万多，我的天。那我点，我给它洗满不就可以了吗？等我先不洗了，看阳光，还够，阳光还够，嘿，原来是这样子的，老铁，那我就要好好的给它玩一下了，是不是？哎。